今天是2022年10月2日，星期日。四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牛郎织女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中国文联文艺扶贫奖上的原创歌曲。这首歌曲的作词和作曲都是中国官方最顶级的音乐家。作为16首文艺扶贫歌曲之一，这首《牛郎织女》确实也很动听，而且也有了歌曲现场。另外，还有一首更老的歌。5年前的今天，周深新歌《曾经沧海》正式发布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电视剧《那片星空那片海》第二季演唱的片尾曲。这首歌曲延续了周深歌曲一贯的风格，被凤凰网评价为旋律、词曲都充满了东方美学的韵味。这首《曾经沧海》和歌曲《牛郎织女》两者都很像，在周深所有歌曲当中，他们可能并不是最闪耀的，但绝对都是有很高水准的，而且都有属于他们自己的舞台。在周深出道6周年的时候举办的晚安明天见个人线上音乐会中，周深就现场演唱了这首《曾经沧海》。周深清澈的嗓音清澈了听者的心，推荐给大家这首歌曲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电视剧《那片星空那片海》的第一季也有周深演唱的歌曲《回声》，而且还是周深演唱的第一首电视剧 OST 歌曲。周深目前已经累计演唱了接近60首电视剧 OST 歌曲，这也是相当了不起的成绩了。说到周深的歌曲，今天是腾讯音乐有你榜出版前的最后一天了。目前周深的新歌《花开忘忧》依旧是实时榜的第一名，距离拿下3连冠也是近在咫尺了吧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周深929新歌《美美》也已经攀升到了有你榜实时榜的第二名，期待这两首歌曲都能够拿下好成绩。最后，根据网络上的票务消息，周深将会在10月6日左右南京有新活动，也是期待有更多周深的好消息。你是否也期待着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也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